我八神他妈的，救命啊！这老 K 他妈的，今天打的跟那个说八神穿三的，你他道理的真的很难受，我看不到您的希望，实话。霸王由于之前跟这个老 K 打的有来有回哈，经常10-9赢了啊，然后很多人都说这个霸王克老 K， 其实胜率的话还是霸王这边要低很多哈。然后一旦老 K 开启这个暴走模式，这个八神魔幻模式一开启，霸王就有点顶不住了，把这波落地是直接拉一个消防，哎，这波好像要晕了呀，好打晕，很轻松。老 K 有时候他的刀真的不好猜哈，他跳过去我以为他要压制哈，没想到拉了一个小风打不到又继续压，刀真的有点始料未及。好，小西刚好打中，哎，又要晕的节奏啊，小心了，这下跑抓好，晕点消失，但是重拳必杀的话就死了呀，不死的话再发一个波啊，哎，不发波，好，可以的哈，因为对手没气，这么打也没毛病，但是发波的话会更稳。Round 3, Ready Go！ 重心上来，喂，西迪再生龙，小迪，啊，做指令发波，再抢空，再这么压下去不太妙啊！要破防的节奏，好，破防完了，这下又得用的节奏啊！再一次打晕，啊，一套六连暴走模式啊，这个是暴走八神吧？啊，厉害！好，子弹接着干，养成好习惯。霸王这场比赛打老 K 的话是一个抢十的哈，最终也只拿了4分哈，一旦崩盘崩溃的话就回不去了。再次落地消风重拳葵花再跳压，三次跳吸衔接的很不错啊，动都动不了。哇哟，再次破防打晕，这龟壳已经裂缝啊，裂缝已经碎了。哎，这一把诺夫救星真七居然是没有手底，来，大点抓，好抓中，托马斯，普通，小七再抓重拳，好必杀，真的是暴走了哈，不跟你玩了，还是会跳压的，好抓中。这个真气不好跟 CD 啊，要为后面的猪留气啊，并且哎，跳皮好招 KO。 Round 3Ready Go！ 哎，砸中来，好节奏葵再跳压，落地带消风，好重拳葵花，差不多有晕点，又打晕，完了这一下，重拳必杀，哎，直接必杀，猜不到老 K 的招啊，死了。好，关着接球，回忆走掉。